早上大家好，我是 Mia， 然后这个是 Harold， 大家早。然后我们今天，哎呦我的妈呀，用了急刹车。然后我们今天去拍个房子，是不？对，看房去。其实这个房子我们上周已经看过了，就是上一周跟大家说我们特别心仪的房子没有录、但是呢，经过一周的讨论，发现这个房子并不太适合我们，所以说今天就去给大家录一录，看看大家对这个房子感不感兴趣。然后在进去之前，依然给大家介绍一下这个房子的基本情况吧。这房子真的是巨大地儿，我们第一眼看的时候就是有一种心动的感觉，因为价钱不是很贵，然后地理位置也好，学区也好，然后这个区域也好，在帕帕努伊这边，而大家地的那个 value 很高，就是房子是它是要价是70万是吧？不是要价70万，它是 RV 价70万，然后它要，它没说要多少钱，就是 offer 嘛，大家给出价嘛，然后是4房2卫浴，这个地是特别的大，地是2294平方的地，然后地的那个价值是45万，54万。对啊，54万，然后就很值，房子才16万，这个是房子的面积是210，不包括、那个、不包括车库，车库还有两个车库，还有一个 office， 反正就是特别的大，然后才70万 RV 价格。然后在我们进去看之前，给大家看一下那个房子的照片。就是这个，走这儿。而且这个在里面特别长的 driveway， 对，很宽。就是这家。然后这是进门，这个是。这没有门。反正就是这进的地方。缺个门。然后我看多少人在看，又是一堆人在看。这是车库。这不是车库。是车库。这是底下进门的一个小厅，你既可以当车库，也可以当休闲地来逛。那个是个车库，但是呢，它里边被改造成了一个 office， 所以说现在是它既可以当车库，也可以当 office 这个是。然后这个车库是不算在这个总体房子面积，就刚才不是给大家报了200多平嘛，它是不算在这个里边的，因为它是一个额外的这么一个，也没有跟房子连在一块儿。然后这是菜园。菜园。菜园，然后那个是温室大棚吧，我不知道那是干嘛的，那是。然后放工具的，然后这边是一个，这是 office 吗 ？office 一个小的 office。然后一进门，进门以后呢，先都，右边是走廊，走廊呢这边是一个小的工作室，工作室应该感觉像是给女主人，应该他们做一下缝纫，这个小小的这个样子。然后呢，这个是应该算是主卧吧。主卧的话，你看这边是外边的景色。不算是主卧吧？不算主卧，但是一楼这个房间它还可以。然后你看这边是整个后边，从这儿你看一下那个后院，巨大。巨大，这个地方是就跟一个那个小公园一样。对，私家小公园。左边是一个浴室。浴室。对，这是一个浴室，简单的浴室，干湿分离的应该是。这边这是什么？这边是一个厕所。然后这边就是个 laundry， 就是开放式的 laundry。洗衣
对，这就是刚才给大家说的，就感觉有点像车库，但其实应该当个独立院子这种感觉。那个门儿。对啊，所以说你说这车库就是有点牵强。现在就这边可以去到一个厨房，然后这是一个餐桌，这个小饭厅。嗯，然后还可以阳光做一个那个户外的这么一个客厅的地方，应该是这边有个壁炉。有一个壁炉，然后有一个小厅。其实大家看今天，其实今天这阳光还可以，但是呢，它进不来，它进不来，这个是。但是景色很棒。对，景色很棒。这是一个小的游戏室。工作室？哎，地有点问题。咋了？来，你往这走一下。哎。有一点点不平，但是还好，比那个1920年那个好多。对，但地已经不平了。这地往下，我们往下一走，是明显感觉这地方就有个坡度已经下来了，这是。但是这个房间小，还是我觉得特别小的一个房间。然后这有一个小厅。这有两个厅，这个厅是这个样子。你们可以看一下，就是现在给大家看，就这个阳光，你看哈，阳光特别棒，阳光很好，玻璃很大，阳光很好，但是阳光进不来屋里边，因为我们现在感觉不到这个阳光，一般这边阳光其实很强烈，进来之后，现在中午阳光是直射，然后再加上外面那个外檐有点长，所以它进不太来，所以房子就还是属于比较，只大家看只能进来那么一截，就只能进到这儿，就最高点，现在已经11:30，差不多到这儿了。然后我们现在去上楼看一下。上楼这边有一个这个就是这一看就是比较老式的，这是比较老式的一个。上面它没改装，下面它改装了。这是楼上的。上楼梯之后呢，的右手边。有一个房间。哦，阳光不错。孩子的房间，可是你看问题还是很大，你看见没？阳光进来的有限，阳光进来有限，然后你可再去拍那边，你看它就会比较的暗，这两边现在是。这边因为它这个地方从这儿可看出来，这个地方的房檐很长，它挡了很多阳光，包括这边也是。而且窗户又小，所以现在是阳光进不来。但是这个景色实在是。对。想一想，全是你的。其实这房间不小，他的房间都不太小。两个单人床还能放个钢琴，那是钢不是学习桌。桌子里面锁住这个桌，然后住房子，边上有两个孩子。这边又是一个房间，底下楼下应该是主卧。主卧。那个主卧。啊，也是没有那个独立卫浴。没有独立卫浴，它就是你看。这个地方，它要是看这个地方，哎，阳光是吧？阳光进来很有限，因为实在是被冻怕了，所以说呢，就是说阳光对我也很重要。这个还好，它就是不晒，但是阳光还就是光线还行，但不是那种阳光直射，就是对，因为我光线是 OK 的，但是就是不是阳光直射。对，然后这个院子很大，但是这个院对这院子，就刚才我们看那个 office， 还有一个那个集装箱。应该是储物的吧。它应该是后建的。然后花园是巨大，这花园也不叫花园，就是草坪巨大。草坪巨大大到就是说，就这个草坪它不是一个四四方方的这种，因为它这边就是这样一个形状的 L 型的，这个是，比如说如果搁那一块给那个房子，就这两个房子就会搁得很近。如果说搁那一片呢，那就根本不可能了，这是。啊，你在讨论分割的问题是吧？对，你还想分割呢？然后就是整个院子现在就这样，就很大的一个院子。给大家看看巨大的一个花园。您可以，大家现在看到这个，从这儿看这房子，那阳光其实都能进去，但是进不到屋子里边去。被那个长长的给拦住了。对，它的那个檐设的很长，它檐子有这么长，它有比那还长点，有50厘米吗？有了，差不多那檐有50厘米，挡阳光挡了一部分，大部分拦进去进不去。这个角度看更明显，你看现在阳光是这么射下来的，按理说如果说它那檐没有那么长的话，整个房子会充满阳光，但是因为它上面檐设的很宽，然后呢就这个地方它阳光只进到一半儿。这个就正常，这个待会你要重新刷漆的，这个是。还挺宽的，还挺舒服的，是吧？
看，给大家看一下这个烟。我不知道你大家有没有会喜欢这个。嗯。再就是在一个就是基督城，像的冬天是没有电费很贵，然后呢就没有那种外置的那种黑的，所以说阳光我觉得挺重要的。外加我是一个就是怕热不怕冷不怕热的，我俩都是怕冷不怕热的。嗯。而且很多人来看，哎，很多人，巨多人来看。嗯。一波接一波。大家很感兴趣，因为这个房子就是说。你说它是个房子价，房子好吗？房子一般，但是它的很这个就是很有价值，价格很划算，价格地大，对，就是这个房子给大家看，这个小区也不错的，整个区安静，也不能说安静吧，反正就是其他的房子也蛮豪华的。OK， 那么就是今天我们看这个房子的，大家感觉怎么样？真的是地超级大，花园超级，那草坪超级大，但是。每两周除一次草的话，累死了，感觉呀。对，因为我怎么说呢，我们俩也是处于工薪阶，就是大概周六，我们周末都比较忙，相对而言，所以说地很大是没错，可我们也要考虑到后续的维护呀，嗯、以及这个有点难打理是吧？对，以及这个后续我们要维护的支出，包括一个打理呀，这个都要考虑进去。所以说，而且这个就是价格呢，也是在我们能承受范围的顶端了。所以鉴于此呢，我们就觉得嗯。而且主要是这个特别的火，上一周我们来的时候就一堆人看，今天来又是一堆人看，嗯，而他就说他要价就是70万往上，对啊，而且这种好房子，这种好房源价格特别实惠，特别好，特别抢手的话，就是不愁卖，不特别不愁卖、嗯、就我问中介你要多少钱，然后中介说就70万往上，不是，就是二倍价70，我们要价70以上，就是那种感觉你知道吗、嗯、就是特别有自信，你得70万往上才能买，主要是他也没给一个、嗯、怎么说，他要是有个拍卖会啊，或者是怎么说，反正就很难出价了，就这种他要出价的话、嗯、你说出70那个嗯肯定拿不下来，好多人来看啊，嗯，这如果要是他要是70能拿下来，我们肯定买，对不对？嗯，但是感觉70拿不下来，但是也不会嗯超太多了，感觉应该在最后成交价应该在75左右吧，我心里预期感觉成交价应该在75左右，所以说大家如果预算在75左右，对2000多的地感兴趣的话，可以下手，真的是物有所值。我感觉75来说，这个地区这个地段加上这个地的大小，加上这个房子的装修各种来说的话，是非常划算的。嗯，就如果说你手里有多余闲钱，而且是可能也可能作为投资房来用，我觉得这个房是很好的一个选择。反正对于我们俩来说的话，可能我们买完第一套房，或者是准备再换一套，家里有2个小孩了，或者是怎么样，这个房子还蛮棒的，毕竟有那么多的房间，然后还有 office 可以在家办公，有自己的事业的话，这个房子是非常合适的。但是对于我们俩这个刚起步的现阶段来说，有点过于奢侈，嗯、对，然后再加上那块大地有一点负担的感觉，所以说这个视频呢，主要是给大家一个信息，大家都可能会有对这种大地感兴趣的人。然后就可以，真的是物超所值，赶紧过来看一看，嗯、联系中介，把这个房子搞定的话，真的是还蛮划算的，嗯、我感觉。然后这个过程呢，就我给大家给一点建议哈，就是你尤其你在一个就是陌生的一个不太熟悉的地区要挑房子的时候呢，就你也不知道说怎么样房子算好，怎么样房子算不好，或者你也不太清楚你自己心里想要什么的。那我就建议，如果你不知道自己想要什么，但是人总会挑毛病吧，那你就做一个挑，就对待这件事，你做一个挑剔人去挑挑毛病，因为你在挑的过程中呢，你也会逐渐清晰说哦这边的房子是什么形状的、新格的，然后你需要什么的，然后可能会把你心里标准呢再往下降一降，去符合这个市场所提供出来的这些东西，所以这个过程呢，也是一个怎么说呢，就是不断妥协，不断一个就是和自我标准发生对抗的一个过程。反正主要是想买到自己心仪的房子的话，就还要多看、多走、多逛。对，不要急于下手，真的要多了解。嗯，而因为这边的房子不会像说国内洋房，说我说出手说换就换，说出手就出手。这边像新政策现在出来，就是说如果首套房之内你5年内是不让换的，哦，不是，不能叫不让换，换的话你需要额外付出很多，那叫什么来着？啊，税，要付出很高的税，所以2年吧，5年啊，5年，好吧，5年现在出的是5年，所以说这房子5年内可能出手不了，而且就是以基督城现在这状况来的话，说房子流动性有
有多大，我们现在也不太确定。所以说，鉴于此之前呢，我们又不了解情况下呢，我们就是说第一套房稍微谨慎一点，然后把我们的也是把我们的这个经验和意见呢，也就是通过视频传递给大家。嗯，我们一起共同看房，一起共同学习。对，大家有意见呢或有建议，也可以给我们底下提意见，然后我们也会看，会看，会留意这个事。OK， 那么今天视频就到这里了，积极乐观正能量，我们下期见，拜拜。拜拜。